乡间无险草，会用是个宝。但有些野花野草危害却很大。今天给大家说下垂须伤露的危害。喜欢植物类视频的朋友们，请加个关注吧，谢谢大家支持。垂须伤露呢，是被子植物门双子叶植物纲伤露科多年生草本植物，高可达2米。虽然可以作为药用和提取农药，但却是害草之一，已被列为第四批外来入侵物种名单。形态特征。垂须伤露叶片呈椭圆状卵形，总状花序顶生或侧生，花白色，果须下垂，浆果扁球形，常生长在果园、林下、路旁和荒地。垂须伤露的危害。一、垂须伤露结实量大，每株花序结种子量达1000至10000粒，传播快。二、每个垂须伤露根顶部可产生10至20个根芽，也可繁殖。三、种子常被食果类动物，特别是鸟类到处散播生长。四、垂须伤露生长迅速，具有强大的根，与其他植物竞争肥料，导致其他植物营养不良等。五、它的叶片宽阔，能遮挡阳光，导致其他植物生长不良。防治方法。一、人工除草。垂须伤露在幼苗期带根拔出最好，然后整株晒干烧毁。对于成熟植株，要在果实成熟前割出果序，防止因成熟果实被鸟类取食而蔓延。二、大面积泛滥成灾时，可用除草剂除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垂须伤露的危害就介绍到这里，更多植物介绍持续更新中，谢谢朋友们关注与支持。